解读每件事物都有不同的角度，每当他人对一件事物的形容过于激进和好奇时，就足以影响你对他的判断。就像猫爷一时好奇入手了小红书上香水博主圈子盛传的失真香一样。大家好，欢迎来到猫眼观察室，在这里猫爷收集了天下最新的奇闻趣事，带您进入闻所未闻的奇异世界。点赞订阅加小铃铛，精彩内容不容错过。失真香，尽管直接搜失真香这三个字，你会发现它在购物网站上早已绝迹，但这款香水显然不是作用于中枢神经系统或生殖系统的非法产品。看过香瓶的猫爷固执地认为，用它应该会有一种玄之又玄的奇效，绝不是简单的沾上某种香气，没准能在现实世界体验 Steam 大火的那款游戏完蛋，我被美女们包围了。一瞬间，猫爷脑海里闪过西西里的美丽传说、群狼环伺的点烟画面，以及电影《水果硬糖》里的诱敌上门斩男根的刺激桥段，怕他来又怕他不来，满是期待又暗藏抗拒，喷完后整个人生活如履薄冰。结果用了一周之后，惊讶地发现自己还是完毕。看着卫生间闲置成空气清新剂的失真香，猫爷终于认清自己无人问津的事实，很多保健品都不能达到他的预期宣传效果，香水自然也不行。如今互联网上一些香水博主写的香评不再关注香水的前中后调和香料的主要成分，毕竟这些信息毫无技术可言，在香水所在的官网上都可以查到。他们更擅长通感，将嗅觉体验转化为一些莫名的情节和画面，或者将香水拟人成一个你白日发梦时才见过的角色，一旦香气吸入鼻腔，它就不再是香水了。在香评人的笔下，它完全可以是一个有轻微体臭的小个子白富美，那种臭不像螺蛳粉那般浓烈，没有狐臭那么骚气熏天，也没有口臭那样的压迫感，争着跟你法式湿吻口齿交缠。他们给出的形容离谱又细致，前者让你难以想象一款商业香水也能画出诸多分身，后者则增添了几分可信度。在小红书上看多了香评，你就会察觉这是对一个人想象力和生活经验的极大考验。他们越是在形容上冒进，越是让你觉得体验堪称情真意切，发自肺腑。他们的措辞越是夸张到令常人难以想象的程度，你越想战胜理智入手同款香水来满足自己的好奇心。这就是人性的一环，即使喷同一款香水，你和他人的感悟可能也是天壤之别。他说喷完香水躺在床上，总感觉床底有个男人，还是会健身的霸道总裁。香瓶没有标准答案，但激进派的形容总让人蠢蠢欲动，这种从嗅觉深处引发的躁动更多是偏直觉的、原始的。有人喷完香水就像磕了龙筋虎猛丸，如同魅魔转世，肉身穿越成肉文主角。也有人抨击，如果自己在脱光状态下闻到这种奇香，那小兄弟会萎靡不振到下辈子。总之体验有好有坏，同款香水风评可以截然相反，所诞生的反差感又能收割更多看客的好奇心，让他们前来代入验证揭秘。有壮丁写香评无需借用想象力，只描述使用后发生的事实，文字朴素反而具备强悍的冲击力，让一众旁人看红了眼，看热了身子，以至于误会一款香水也能有重振雄风的神奇疗效。短短几句香评可以直击人性深处的渴望，洞悉你的敏感与脆弱，乃至成为提升伴侣作战状态的精神寄托。从猫爷之前用失真香的实践结果可以看出，香水并不能让人逆天改命，然而对于那些嗅觉敏锐又不缺想象力的人来说，喷一下香水仿佛就可以一键生成职业规划，而且工种适配程度比 MBTI 都来得精准，他们喷上某款香水就可以实现无痛跨行。不过仅限于精神层面上，有的自述化身理发店 Tony 老师，还是学徒级别的，也有的戏称感觉自己就像常年在酒吧傍富婆的渣丫，他们能从香水中闻出口水等体液味、脂粉味、烟头浸泡水的味道，让猫爷不敢细想香料的来源以及当中催生过怎样的化学反应。用不同的香水都是一场精神世界的旅行，各自在香瓶中飞升和堕落。香瓶体验可以比你这辈子做过的春梦加起来还要狂野，但它对现实走向又是如此的人畜无害。
尤其在人生看不到转机和变数的时候，你在舒适圈里缓慢地消耗着自己，没有那么满意，却也不敢跳出去，似乎风雨欲来，但此刻的安逸令人贪恋，无法下决心展开新的冒险。那么就清秀一番不同的人生片段吧。香水真能催情吗？今天当我们点开任何一个俗不可耐的主流香水广告时，市场营销总会不厌其烦地暗示该香水会让全世界拜倒在你的脚下。如果是男性，那么你的雄性魅力将征服全世界的女人；如果是女性，那么你的魅力将引发下一场的特洛伊战争。香水催情大概与麝香流产一样，在普通消费者心中波涛汹涌，是茶余饭后经久不衰的热门话题。凡是贴上了上我一类的情欲推荐，都会引来消费者们对某一款香水的狂热追捧。那么香水真的能够催情吗？首先先让我们搞清楚什么叫做催情。催情开门见山的说，就是唤醒情欲。这种情欲可能是来自身体的当下的情欲，也可能是来自情感的长久的爱情，当然也可能是二者的混合。猫爷无法判断到底哪一种是主流，因此不妨都加以辨析。如果说是来自身体的当下的情欲，那香水就是不折不扣的违禁产品。想象一下，如果我们闻到了某种气味就会意乱情迷，和对方发生性行为，那这种气味足以成为某种勒索的帮凶，同时也会助长性侵事件的发生，这是绝对不可以，同时也是不可能的。另一方面，可能是来自情感的长久的爱情，但我们的问题在于一段长久的爱情其形成因素是复杂的。一瓶香水可能会在某个瞬间给人留下深刻印象，但印象是完整的，是多感官的，而非单一的。那一见钟情是源于眼缘还是味觉，这是个到现在也无法真正解释清楚的问题。很多人相信一见钟情多半只是因为皮囊的吸引，尤其是对于男人，他第一眼没瞧上你，就算你为他赴汤蹈火要死要活也都是白费。但因为一种味道而和某人牵手终生的例子也古今皆有。有研究发现，两人间的牵引最初其实就是因为气味相投，从而形成一种强大的磁场，将两人顺利包围。那么如果用一种理性的说法来解释催情又是什么意思呢？猫爷认为，它或许主要是用来暗示社交魅力，或者说个人形象管理，而这种综合的复杂的个人形象会影响其性魅力等。现在既然我们知道了香水可以影响周围人的情绪和判断，男性们，你们要提高戒备了。那么你的容貌、衣着、言辞、动作、气味等等都会构成催情的重要环节之一。比如某国内知名网站做出的万人问卷调查显示，有 70% 以上的男士讨厌女人用浓烈的香水，只有 20% 多的男人会给用香水的女人加分，其中 70% 以上的男人喜欢女人选择固定味道的香水。还有个有趣考察， 50% 以上的女人认为麝香型体验最性感， 25% 的女人更爱辛辣味，而香水中的东方香、新香调还有最广泛的花香调都是女人心中展现魅力的致命武器。可男人们对于喷洒过度的甜香实在不会有什么好感，有时还会心生出这个女人恐怕是脑残的猜测。而女人认为麝香足够激发两人间的情欲，让自己很性感，可男人却最喜爱女人身上有一种甜甜的奶香，这才令他们无法拒绝。不奇怪啊，就像男人天生喜欢大胸一样，我们就是闻着这股味道长大的。最糟糕的恐怕就是薰衣草香，会令男人感到味道过于陈旧。为了让各位更明白，下面猫爷简单给各位看官分享一下如何用香水都有哪些雷区。第一，男人喜欢自下而上散发的气味，用香高超的女人早已知道脚踝也需点上香水，随着温度升高或裙摆摇曳时散发出的香气，自然又叫人魂牵梦萦。二，或者把香水涂在肚脐和乳房周围，另用一小团棉花蘸上香水放在文胸中间，这样不但使香味保持长久，还可以使香味随着体温的热气向四面八方溢散。三，在电梯或公车、地铁这类密闭拥挤的空间里，浓烈的香水味只会让人产生头晕反胃的感觉，即使你貌若天仙也会因这类味道而减分，原则就是选清淡有清凉感的准没错。四，浓妆配上气味强烈的香水，
只会让他们产生一种老女人的感觉。不，还有些男人表示，在床子之间，女人自然散发的体味更魅惑。这时候如果非要用香水插足，反而可惜了。你可以先询问一下她到底喜欢什么味道。六，尽量别将香水喷得太接近头部的位置，这个地方离嗅觉最近，容易形成猛烈的嗅觉刺激，再好闻的香气可能都会令人感到冲鼻。七，同理，喷完香水就出门，此刻杀伤力较大，提早20分钟喷再出门，之后的味道才刚刚好，所以香水不能催情，不能催情，不能催情，重要的事情说三遍。但是选对场合，选好香水，的确能为你的个人形象加分，可以展现你的个人特质，比如聪明、温柔等，更适合社交，讨好目标人群。毕竟大数据已经表明，人类更喜欢富有魅力的人士，并且会给予他们更多正面评价，甚至包括应聘、职业发展。所以与其靠香水颠倒众生，不如提升整体的个人形象，因地制宜，有的放矢。从实践角度来看，或许这样更为有用。好了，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觉得香水有催情的作用吗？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最后再求一波点赞和订阅。如果你喜欢猫爷的影片，千万别忘了按下小铃铛，这样才不会错过接下来的精彩影片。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